Crystal 李培珍，很开心可以跟各位一起在这里见证Maserati Quattro Forte Diesel 的上市。我们知道呢 ，Quattro Forte 它以意大利文的四门命名，而至今它也已经来到了全新的第六代车型了。当然呢 ，Quattro Forte 它身为 Maserati 具有豪华以及高性能旗舰车款。 早在52年前刚刚上市的时候，就已经让全世界都无比的惊艳。其中的原因，当然除了包括它有跨世代绝美的外形设计之外，浓浓的意式奢华的内装风格，当然还有它充满了 Maserati 纯正赛道的血统及高性能，让人爱不释手，同时对它情有独钟。而台湾的消费者呢，都知道，在我们的 Maserati Quattro Forte 的 SQ4四轮传动的车款上市之后呢，紧接着我们看到了 Quattro Forte GTS 性能旗舰款以及 Quattro Forte 330匹马力的车型，而 Maserati 台湾也非常快的马上引进了 Quattro Forte Diesel 柴油车款，希望让台湾的成功消费者能够有更多元化的选择，同时透过了创新的科技，希望能够真正的来体现永续节能的承诺。今天很开心能够跟各位一起来见证的，就是 Quattro Forte 在经过了经济的科技的改造以及蜕变之后所呈现的全新个性以及无比的魅力。而在我们的活动一开始呢，马上我们也要来邀请到我们 Maserati 的品牌总经理黄一超黄总经理上前来为我们说几句话。我们掌声欢迎 Silver。